谁看见了彼此的情人留下寂寞的眼泪，是否你也曾将昆吹急呼飞梦似浪漫，却在彼此又渐散，黑色时间风中飘满寂寞，当日这港湾来缘尽晒去，差的是谁？情浓情淡爱。青春不可等候，总过去，心头抑郁有时会落泪，中潮水。我是小黑，今天做的酸梅鸭刚好配上了外面的阳光明媚。一大早买了一只鸭子回来，这次我把毛扒得很干净，沥干水分后来两勺老抽上上色，然后热油锅把鸭皮的一面煎至金黄，再反过来煎另一面。拎起一个油锅，把葱姜爆香后，把火关小，把鸭子这样子平铺在上面，淋上大半碗花雕，三勺生抽，再放三大勺酸梅酱，一两颗冰糖，香叶跟陈皮，再加到淹没鸭子一半的水，大火煮开后，小火煮20分钟，翻一面再煮20分钟，然后再用大火收汁，但不要收太干了。鸭子冷却后就斩块装盘，淋上刚刚剩下的料汁。如果你也喜欢酸梅鸭，可以给我点个小红心吗？谢谢了。